Hello，大家有冇睇《猫屎妈妈》啊？我系入边嗰边小人呢。咁我拍呢条片呢，系完全唔关《猫屎妈妈》事嘅，系啦。我之前睇咗容祖儿演唱会呢，咁就觉得佢好犀利啊，把声沙到咁呢，咁唔舒服都可以咁稳定唱每首歌。咁我呢，今日而家喺度练歌啦。咁我其实呢，已经喺尾场听完佢演唱会之后呢，我已经中咗毒啊！喺呢2日。不停咁系咁 loop 佢啲歌，咁我而家连歌都喺度唱佢啲歌。其实我哋歌手练歌呢，成日啲人会问我哋会点样练歌噶？你哋会使咪去边度练噶？其实呢，我哋只要开声就可以练到歌噶啦。咁搵到个地方呢，自己呢就可以嘟下啦，哦咁样啦，咁就可以练到歌噶啦。我好中意呢首歌啊！这分钟更爱你啊！我唱，沉溺需要心，需要一种气氛，记忆需要真实动人的质感。身边熟悉的你，声音、神色、气味，是时候要将一一永远锁于心。留恋不需要哭，需要一首怨曲。玫瑰花需要交代未来的祝福，想亲历多一次写不完的故事，是时候了一一关进了这空间。为全自你的生活和珍惜的某些。时空中交错多少感觉，似抱住你暖一些。原来自你消失后，才懂珍惜这些。阳光今天这么灿烂，多么想你，为全自你的喜好。蓝灰色的汽车，黄昏开始驾驶的感觉，挂念你多一些。然后是路山际路，情从来没有路，可惜这个城市里。从今找不到你，开会咧，好冇啦，无聊完啦，拜拜。